大家好，今仔日要甲大家介绍的俗语是：做贼一更，顾贼一暝。这贼仔要偷摕物件的时，会警伫伊家己认为上界安全、上界好的时机出手。有可能是三更半暝，嘛有可能是拍曝光的时阵。毋过要掠贼仔的人，却无法度确定贼仔当时要行动。即使顾贼掠贼的人，就需要走几暝，凡说过几暝，嘛无半只贼仔会出现。比在讲网友辛苦栽种的作物伫要收成啊！伫即个时阵，颠倒是网友上当下的时阵，因为贼仔会趁半暝啊去园里偷挽水果、偷错菜，网友就爱半暝啊去园里巡视，寻看有贼仔无。有影是真刻苦啦！以上感谢收听。